像来自遇见夜，有时候的现实会预兆，是幻想还在不停的依靠。夜往西北对北的走掉，往前踩过无法忘掉，你的心需要我的心跳，回到原点的拥抱。对你说我爱你，你就像最美的心，完全的陷入和你不期而遇。姐，你在说什么啊？如果不是因为你，我还在剧组里面跑龙套；如果不是因为你，我怎么登得了这么大的秀场？如果不是因为你，我连做梦的资格都没有，你知道吗？你以后不要再说这种话了。小鬼，你还是挺会安慰人的嘛。我没有安慰你，我说的都是真话。哭出来还是蛮爽的，好吧，继续吃吧。今天是你第一场走秀，哎，啊？对啊，值得庆祝一下吧？啊，服务员，服务员，来一打啤酒。好，哎，谢谢。啤酒啊？能喝酒吧？我可以，我说你可以喝就可以喝啊。好。独孤若男，这个女人，这都几点了还不回来？喂，你看看现在都几点了还不回来，在哪儿呢？你谁呀？我爱几点回家就几点回家，你管得着吗？又喝酒了是吧？对的，吃着火锅喝着酒，不知道有多开心呢。你别动，我先过去找你。哪家火锅店？嗯，小心姐。思达。啊。姐根本就没有喝醉好吗？哦，在那边，那边，那边。哎。回去继续喝。姐不喝了，不喝了。可以，可以。差不多了。可以。姐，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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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哥。哎。你怎么来了？怎么又是你？起开！你身为他的艺人，哎，都不管管你经纪人吗？这又喝了多少酒、啊？姐今天心情不好，根本来不住。没事吧，姐？好了，你先回去吧。走，我们回家。哎，哥，你知道姐家在哪儿？忘了告诉你了。她现在跟我一块儿住。回家。走正路，是不是回家继续喝？走正路，敢不敢？不敢。啊，我敢，我 OK 啊。哎，他们一块住。哎，累死我了。你吃什么饲料长大的？这么沉。哎，哎呀，累死我了。别跟这儿睡啊，回屋子睡去。怎么又是你？我怎么一天到晚梦到你？我是不是变态呀、啊、我？吃吃吃，饿里退散，吃退，吃吃。我有这么烦吗？喝完酒还要骂我？对。
我就这么讨厌你，自以为，以为自己好像很了解我一样啊！啊，自以为是啊！啊，你怎么样？来啊！你拽！你再耍酒疯，你信不信我给你扔下去？扔！这干什么？你想让我下去吗？你扔呢？你扔呢？可口。昨天怎么回来的？我天哪，喝断片了！这么早就上班？酒醒了吗？喝杯蜂蜜水解解酒吧。桌子上有白粥，饿了的话放微波炉里热一下就可以直接喝了。下次别再喝醉了，我可不希望总是照顾一个酒鬼室友。天哪，我头都炸掉了，我要戒酒了，这辈子再也不喝酒了。昨天没有做什么很丢脸的事情吧？季总，昨天的大秀外界反响怎么样？昨天大秀外界反响还是不错的，就是，就是什么？您还是看网上的评论吧。您看是吧？这网上乱七八糟的声音都有，都是攻击若男姐的。这怎么关注点都在独孤若男身上？我也不知道啊，是不是很奇怪？行了，你先出去吧。啊。哇，这个无敌欢欢的评论也太恶毒了吧！假的，都是假的。我当时就在场，无辜若男是无辜的。无敌欢欢，你的评论也太恶意了吧。嘿。我干嘛呢？怎么这么幼稚呢？中邪了？思达，行。哎，这小子怎么了？怎么了你？我跟你打招呼，你怎么不回？心情不好，不想说话，
身体不舒服。还是我昨天喝醉了，对你做什么很过分的事情？啊？哎，你倒是说句话呀你！你和季总的事情我都知道了。啊？你知道什么？你和他同居为什么不告诉我？原来你是说这个。我没有要瞒你，我只是觉得那不重要。不重要？这都不重要。我要早知道你们两个谈恋爱了，我昨天就不会告诉他。谁跟你说我们两个谈恋爱了？我跟他只是合租关系，暂时住在一起而已。就只是合租，没有谈恋爱？没有谈恋爱。你昨天刚说什么？哦，没什么，没什么。怎么？我觉得现在你有事情瞒着我。没有。你，喂，你在哪？我在公司，我还能在哪？那正好，我在去你们公司的路上，10分钟后楼下咖啡厅见。这么急着抠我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啊，谁惹你大小姐了？男人，一个捉摸不透的男人。还有你都捉摸不透的男人，看来道行不浅。是哪一个男妖精啊？他是，哎，反正就有这么一个人嘛。我对他明示暗示很多次，可是他就是无动于衷。难道他是在跟我玩欲擒故纵，还是他真的对我没感觉？看看你那个死样子，瞧你那点出息，为了一个男人至于吗？他要是跟你玩欲擒故纵，那你也吊着他，吊他个10天半个月的，说不定就乖乖回来了。10天半个月？嗯。那如果别的女人趁我不在的时候把他勾走了，那我怎么办？他身边还有别的女人吗？早就跟你说了，不要找这种感情丰富的男人，天天防着跟防贼似的，累不累？你真的不想谈恋爱吗？不想，我现在真的没有这个心思，思达的事情就够我忙的。我要打铁趁热，多帮他拿下一些时尚资源。哎，这个你要多帮帮我，毕竟我以前带的都是演员，我没有带过模特。你是不是傻？你身边不就有一个现成的资源库吗？易时尚在时装界可是非常有地位的，你现在只需要抱紧季默的大腿，然后让他给你介绍介绍。你还怕没有资源吗？对呀，对吧？哎，你等会儿，你别抱大腿了。为什么？一回生二回熟，你跟季默本来就住在一起，现在工作还牵扯在一块儿，你不怕培养出感情啊？我跟季先生，拉倒吧，我跟他就是冤家，性格不合，脾气更不合，他巴不得躲着我。当然了，要不是我有求于他，姐才懒得搭理他。改天再听你的感情事，有事先走了。你去哪儿啊？事不宜迟，抱大腿去了。回家。又在打什么鬼主意？思达不是刚刚走完大秀吗？所以我想说，
他现在已经算模特了，但他是个新人，资源不够。季总，能不能帮忙介绍一些资源？我很忙，没时间啊。季总，季总，你帮帮我吧。你放开，松手。季总，你帮帮我吧。如果你不答应的话，我就不松手。杜若楠，我就没见过你这么厚脸皮的人，你有这么难缠吗？我现在要资源，我要脸皮干嘛？反正这个大头是抱定了。好，我答应你，给思达介绍拍摄机会，但后续的发展只能靠你自己。真的？季总，那你作为时尚圈的前辈，有没有什么可以建议的我？你身为经纪人不懂吗？你别得寸进尺啊。时尚不是我的强项嘛，接戏才是。更何况抱了你这个大腿，我就可以少走很多弯路，思达才会有更好的发展。好，坐过去吧，快起来，快点。喝咖啡吗？茶。可以可以，马上来。哎呀，嗨，你好。你们好。你好，请坐。有等很久吗？没有，我是思达的经纪人独孤若男。你好，我是春人风尚的专栏编辑，我们之前通过电话的。我是思达。你好。那我们开始了。好。我之前听说思达没有经过专业的培训，可是这次新品走秀上他的表现非常的好，受到了一时尚总裁季默的赞赏。思达，你是怎么做到从演员到模特的转型？其实这多亏了若男姐，刚开始的时候我连台步都不会走，第一次面试也失败了，但是若男姐一直鼓励我支持我，所以我才有了自信和勇气站在 T 台上面。看来你和你的经纪人关系很好。当然啊，她就跟我姐姐一样，特别照顾我。这个答案让我有点意外。恕我直言，外界一直盛传若男小姐她啊，传说我跟我的艺人关系不好是吗？其实我并不在乎外界那些流言，他们关注我代表我的艺人有人气受欢迎，挺好的。您的心态真好。这家店好像只有卖果汁，我想喝咖啡。思达，你去帮我买两杯咖啡。哎，你喝什么？可以，咖啡。两杯美式咖啡。好。谢谢。你这个收音可不可以暂停一下？好啊。刚才思达采访那些内容，我想稍微做一下修改。就把刚才他感谢我的话全部去掉，写成我对他要求非常严厉，他台下的训练很辛苦，压力很大，他曾经一度崩溃，但是他咬牙坚持下来了。你必须要凸显我的不近人情，然后他的处境很可怜。可是这样舆论对你很不利啊。无所谓，只要对我的艺人有利就好了。经纪人是为艺人服务，不需要外界的认同跟理解。好，谢谢。你看，泰国这样，什么垃圾啊！好啊，晚点见。哎，楠姐，楠姐，楠姐，我刚才看到楠姐拿那个杂志封面，好漂亮。我妹妹最近特别迷思达，可不可以帮我？很好很好，太喜欢这种久违的奉承话了。不要停，用你们的赞美把我淹没吧。哎呀，我是新来的。一大早吵什么吵？菜市场吗？这是
斯达虽然现在风头很旺，但是你的负面消息满天飞，是不是心里有点不舒服啊？怎么会呢？我的艺人迅速窜红，打了某些人的脸，作为经纪人，我心里是挺得意的。我是真心佩服你啊，能哄得寂寞宁愿放弃公司的知名模特一个不用，偏偏只用斯达，还能通过他对接到那么多的时尚资源。你去找过寂寞？是啊，我去找过他，而且他把我推荐的公司所有的知名模特全都拒绝了。若楠姐，我跟你的时候就知道你手段很厉害，但是靠着男人上位这一点，我怎么就忽略了呢？彤彤，永远都不要去用嘴巴打败一个人，要用头脑跟实力。无论我有没有用手段，结果就是斯达上了一时尚的 T 台，而且迅速窜红。你呢，就只能在八卦网站上面发表几句嫉妒的言语，这就是我们之间的差别。季总，再过半小时呢，宣传片就要开始拍摄了，摄影组想请你过去看一下，以免成片以后效果你不满意。这次拍摄的模特是谁？斯达，最近他在时尚圈发展势头比较猛，所以请他过来拍摄了。我知道。他经纪人会不会跟着？应该会吧。阴魂不散，我还真是爱给自己找麻烦。走吧。你这眼神太空洞了，这组照片体现的是甜蜜，你需要从你眼神里流露出深深的爱意，爱意你懂吗？他的性格比较慢热，可能有点紧张，给他一些时间。哎，赶紧吧，这个今天任务很重，还有很多照片要拍呢。好，我去跟他说一下，不好意思。熊哥，你看这个，我看一下。斯达，怎么样？你很紧张吗？放松放松放松，你要放松，你如果不放松的话我们就拍不完了。嗯，他说要爱意，你就想想看你有没有喜欢的女生，虽然也知道说你有那个什么障碍，但是没有关系，你是演员，你要想象吧，你就把那个摄影机然后当作是你喜欢的女生，然后你看着她笑得很甜蜜，这样行吗？想象一下可不可以？对，就是这样，很好很好很好。哎，对对对，就是这种感觉。哎，经纪人，让下让下啊，我们再来再来再来两张。来啊，漂亮！哎，对，就这个眼神啊，保持住。哎，对了，我们再来两张。好嘞。OK。哎，这边再过来一点啊。哎，光再给一点。好。OK 的，开心。好嘞。好，保持住啊。好嘞。哎，这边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？好，再往那边偏一点。哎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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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身为一时尚的总裁，过来看看艺人拍宣传片，有什么不可以的吗？好，再来一张。哎呀，好，季总怎么亲自来了？那多不好意思，您这么忙还过来看斯达拍照，真的是太辛苦了，谢谢谢谢。可见季总很重视我们家艺人嘛，谢谢谢谢谢谢季总。你又在搞什么？你是一时尚的老板，让旁边的人误会我们两个关系好，对我的艺人有益啊！你说斯达以后在时尚圈能不能如鱼得水啊？看来季总那个女的绯闻是真的。是哦，这么亲密，那他俩肯定是在谈恋爱。哎，斯达，你发什么呆呢？准备一下，拍下一组，主题是愤怒啊！不行，好像没有状态了，我过去一下。如果你真想帮他，就待在这儿别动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哎，对对对，就这个表情啊！你什么都不需要做，配合就行。太棒了，太到位了，保持住啊，很好。什么？哎，这个表情对啊，对对对，太到位了，对，就这个状态啊，好，保持住 ，OK， 好嘞，好。哇，特别好啊！我是什么来着？来来，好吃啊！好嘞，非常棒。
好，我们下个主题啊。我们彼此再忍耐一下就好。好，接下来的主题是悲伤，你需要。哎哎，对对对，就这个，保持。哎哎，角度给我一个。哎，好了，状态很好啊，非常棒，非常棒。不要贴这么近，离我远一点。OK OK， 再来两张。好，保持。好，非常好。对，再测一点。哎，好。OK， 收工。好了，效果达成了，收工了。这组教材我看这么快啊？对，你家艺人这个领悟力、表现力特别强，我很看好他，前途无量。谢谢，思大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Andy 老师是摄影界的大咖，难得夸人呢。谢谢老师。谢谢老师。不客气，加油。今天辛苦了，谢谢，谢谢。嗯。季总，你这恩爱秀的也太明目张胆了吧？我只是不想让他拖延工期而已。那怎么弄呢？你有没有听说过，嫉妒是最好的催化剂呢？怎么了？累了。累倒是不累，嗨，姐你，哇，今天没有你的拍摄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这不是来看看你吗？看看你，叫姐姐，姐姐、啊。哎，季总，你也在啊？对啊。若楠说要请客吃饭，你也一起来吧。我什么时候说要请客吃饭？你之前不是说要抱大腿吗？四大之后还要靠他呢，别怕。对，我都给忘记了。季总，谢谢你一直以来这么关照我们家四大。这样吧，我请你吃个饭，当作是答谢宴，赏个光吧。谢就不必了吧。我这个人最不喜欢欠人家人情了。好啊，餐厅我选。可以啊。反正思达现在工作多了，且有钱了，你选吧。你是故意的，选这么贵的餐厅。贵吗？我觉得还好吧，这是我以前经常来的。再说，不是有人说自己很有钱吗？点菜，好的。我要一份蔬菜沙拉，然后不要任何的酱汁，再来一瓶巴黎之花。只吃沙拉吗？晚上不会饿吗？要不要再点点肉类或者主食呢？我平时一直吃得很清淡，而且不怎么吃肉类还有淀粉。其实我一直很不赞成你们这些模特用节食的方式来保持身材，这样很不健康。况且你已经很瘦了，没必要这么苛求自己，过度的节食是病态的。我平时其实也没有这么节食啦，而且我平时的饮食习惯还挺健康的。不过不像某些人，这大晚上的还要点夜宵吃，这肚子上的赘肉都快成游泳圈了，也不节制。肚子上的赘肉怎么了？是你家大米啦。这个人实在是爱管闲事。那你就少喝点，我可抱不动。我要一个德国猪脚，要多肥有多肥，谢谢。好的，我也要一份，要多肥有多肥的。我特别喜欢肉肉的。简单，小牛胸腺，八十蜗牛，再配一瓶罗曼尼康帝。好的，请稍等。季总真是没再客气啊，看到我要请客，要多贵点多贵。我不会因为你而降低我对食物的要求。好了好了，很棒了，
不是说你不吃肉类吗？偶尔放纵一下嘛。其实我是个吃货。胃不好，不要吃那么多哦。没事。我去趟洗手间。我也去一下洗手间。你还好吧？嗯。怎么突然呕吐了？这几年节食减肥落下的毛病了，胃里装不下任何油腻腻的东西。以前呢是要催吐，但是现在消化系统成了惯性，吃完就吐。刚刚就叫你不要乱吃东西，不能吃就不要勉强啊。这突然想吃嘛，你干嘛那么凶？吐干净我就舒服了，没事。嗯，真的了，走，没事没事，走走走走。不用扶我，没醉，我回去睡觉了，你先走吧。没有那么醉，好，自己可以走。四大，你帮我。不用，我们这累死我，还能走，可以的。哎，小心！不用这么紧张，我好不好？哎，杰根本就没醉啦。杰，没事。菲儿姐，你别误会，他刚刚是……没误会，没误会。我醉成这个样子，晚上不会出什么事儿吧？这样，嗯，今天晚上我留下陪若男，你先走吧。好。不行，姐醉成这样子。我得留下来照顾他。哥，哥，别睡着了。我没有醉。你现在红了，耍大牌了，到处闯祸，哪一次不是我去解决？我告诉你，我是你的经纪人，不是你的保姆。在你的眼里，只有工作，只有利益得失，所以你注定没人爱，所以离婚才会离开你。
画好之后，全都给我洗掉，听见没？听见啦，哥。你梦游症那么严重，会不会对若兰姐做什么过分的事情？你放心，就算我有梦游症，我也是有节操、有品位的人。切，有品位？你要不把这房子让给若兰姐吧，你就搬出去住。凭什么？这房子是我租的，租期还没到呢，谁说我都不搬？哎，要不这样，咱俩出去租一个，我平时挣的钱一分钱没花，付个房租应该没问题。我为什么要跟你住？切，不是钱的问题。你要不走，那我也不走，我就赖在这床上，我就赖在这儿了。我的目标不是独孤若男，是这个房子。这个房子有什么好的？为什么？那是因为这里有我和我前女友之间的回忆，这对我来说非比寻常，所以我必须要守住这个房子。守住我们的回忆，你懂吗？哦，原来这样，我还以为你……每个人都有无法忘记的人，我也是。任何人都代替不了他在我心中的位置，所以你放心吧，我不可能爱上独孤若男，更不可能爱上任何一个女人。OK。我跟寂寞绝对是楚河汉界划分得很清楚，绝对不会越雷池半步，有什么好危险的？谁怕你有危险？我是害怕寂寞有危险。菲儿姐，你放心吧，寂寞哥非常安全，不会有危险的。大人说话，小孩干嘛偷听？来来来来来，你怎么知道很安全？对啊，你怎么知道？寂寞哥可能不喜欢女生，难道他喜欢男人吗？他昨晚对你怎么样的事呢？不是，不是你们想的那样子，就是，他那方面很安全，但是，他另外一方面有问题。那是哪方面？你说清楚嘛！不能说，他说的这是个秘密，就是比我的交流障碍症还要严重的问题。反正他就是。不会对姐有什么想法，对你也没有什么想法，所以到底是什么问题吗？你，切磋，哎，寂寞到底跟你说了什么？你骗得了陈菲儿，你骗不了我。你答应过我的。什么事情都不能瞒着我。姐，你为什么这么关心哥啊？因为他是我的室友，我当然要关心他呀。万一他有什么很严重的毛病，比如说心理变态什么的，我岂不是很危险？我当然要提早预防啊。快点说，快点。他就是。前女友曾经住在这里过，他留下来无非就是因为他前女友曾经住在这儿。哥好像还深爱着她，他说从今以后不会再爱上任何一个女生了。我觉得上一段感情对他的创伤挺深的。就这样了。
子豪，你醒啦。没想到我第一个看到的人是你啊，是独孤若男让你来的吧？啊，不是若男姐叫我来的，我现在已经不是他的助理了。你被他辞了？不是我被他辞了，是公司把他降职了。你的事情啊，公司特别生气，就不让他再做原来的经济部总监了。现在我接替了他的职位，接过了他所有的业务和艺人。其实车祸的事儿不怪他，如果我早听他的话，也不会搞成现在这个样子。等我出院以后，我会亲自去跟公司说明这一切。我没想到你居然会替他说话。虽然我是昏迷的状态，但我的意识是清醒的。这段时间，我总是能听到独孤若男在我耳边的唠叨声。那都是你的幻觉，他怎么可能会来看你呢？璀璨夜空下，你就这样出现。